学舍友陈小妍被高中同学邀请去三亚拍摄旅游宣传片，机酒全包，顺带旅行。我百般劝说他留个心眼，不要轻易相信别人。他勉为其难地拒绝了高中同学。后来他得知宣传片在抖音上大火，就连里面的小配角都赚得盆满钵满。他怨恨我让他失去了爆火赚大钱的机会，于是他开始在学校散播我的谣言，举报我的奖学金。我不堪侮辱，选择跳楼自杀。一睁眼，我回到了他收到邀请的那个夜晚。这次我默不作声，任由他前往三亚。我要把他施加在我身上的全都百倍奉还，要他身败名裂。一，你听老师的，先下来，别做神妖傻事。是啊是啊，同学你先下来，那边太危险了。我坐在高高的围栏上，脚下是十几米的高空，只要往前轻一点就会摔下去，粉身碎骨。我转头看向身后，围着一大群人，有的是焦急的校领导，有的是看热闹的学生，还有那个把我逼到这个地步的女生陈小妍。陈小妍躲在人群中，朝我露出一个得意的笑，仿佛在看蝼蚁一般看着我不自量力的举动。陈小妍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说完这一句，我跳下了高楼。人体落地的瞬间，我感受到了巨大的疼痛，可是这都比不上陈小妍给予我的万分之一。怀揣着滔天的恨意，我闭上了眼睛，意识逐渐清醒。一睁开眼，我发现自己躺在宿舍的床上，周围一片漆黑，窗帘密闭的小空间让我很有安全感。我打开手机一看，2023年12月10日，我居然回到了万恶根源的那天。上辈子的这一天，陈小妍接到了他高中同学的邀请，邀请他去三亚拍摄旅游宣传片，机酒全包，顺带旅行。陈小妍瞬间心动了，她长得小有姿色，刚开学就每天早上起来化妆录视频，想当个美妆博主。可惜美妆博主是最卷的赛道，她又没有耐力坚持下来。这次确实个好机会，更何况不用自己出钱。可我总觉得像是传销，百般劝说她不要去，她没什么主见，听着我说的也有道理，就回绝了这个邀请。可是后来听说这个宣传片在抖音上大火，就连里面的小配角都赚来了不少钱，开始变得出名。陈小妍羡慕嫉妒的同时，也怨恨我阻止她去三亚，让她失去了爆火的机会。于是她一边接受着我出于愧疚的好意，一边在学校里传播我的谣言，举报我的奖学金。我不堪侮辱，选择跳楼自杀。我会想起上辈子遭受苦难和跳楼前看到陈小妍得意的笑容，我恨死她了。这一次我不会劝说她，要把她给予我的全都百倍奉还，这一定是上天给我的复仇机会。哎，你觉得我要不要去啊？床下边传来陈小妍的撒娇声。我真的觉得好好啊，鸡酒全包，怎么样都不亏。哎，我假装刚睡醒，手里动作不停，打开了手机的录音功能。我刚睡醒，你们刚才在说什么呀？陈小妍瞬间起劲了，兴奋地扒着我床的围栏。我高中不是学编导吗？刚才有个高中同学联系我，让我去三亚帮忙拍旅游宣传片，鸡酒全包。我思考了一下，装着很犹豫的样子。这听起来还不错呀，只是你这同学说的可信吗？陈小妍有些不满，但还是很高兴地和我细数好处。你看，鸡酒全包，如果是假的，我就顺带旅行了；如果是真的，那我不就可以当小网红了，到时候能赚好多钱呢。是啊是啊，你要是当了网红，可别忘了我们。和陈小妍关系最好的温甜甜垂着陈小妍的肩，笑嘻嘻的恭维着。陈小妍可最爱听这些恭维的好话了，心里已经在畅想着出名之后的美妙日子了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你是成年人了，可以自己做决定了。陈小妍已经听不进去任何建议，立马开始着手收拾行李了。哎，那你上课怎么办啊？我漫不经心的开口问着。陈小妍如梦初醒般尖叫起来。对哦，还好你提醒我了，我批个假单给导员，请三四天假就好了。陈小妍又风风火火的开始 P 图，我看着这一幕笑了笑，关掉了录音，做好了备份。陈小妍第二天早上很早就起床了，开始乒铃乓啷的洗漱打扮，全寝被她巨大的动静吵醒了。看着她兴高采烈出门的样子，大家没说什么，只是脸色都不好看。连着三天，陈小妍都在自己的抖音号上发布出去游玩的图片和视频。图片中的她化着精致的妆，穿着比基尼，被簇拥在男男女女之中，笑得格外灿烂。靠着这些视频，她积累了几万的小粉丝。到第四天的时候，她给我发了条信息：宣传片还没拍完，先不回来了，勿念。看着这条信息，我不禁笑出了声音。陈小妍，这辈子你如愿以偿去了三亚，可这三亚真的是你想的那样吗？我删了这条信息，收起手机，戴上耳机，继续准备我的比赛。这是我上辈子没有参与的全国性比赛，含金量很高。当时陈小妍以听我的话没去三亚为理由，让我陪她吃喝玩乐，我心怀愧疚答应了她，同时错过了这个比赛的报名。而这次没了陈小妍，我终于可以安心准备了。时间很快过去，到了周一。周一的课是院里出名的挂科率高，那老师注重出勤率，美其名曰可以不会但不能不来。当点名点到陈小妍的时候，整个教室鸦雀无声。陈小妍来没来？台上的老师环视着整个教室，鹰一般的眼睛盯着每一个人，仿佛任何小动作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温甜甜在背后轻轻叫着我的名字，语气很焦急。我装作没听到。陈小妍没来是吧？通知他以后都不用来上这门课了。老师把点名册重重摔在讲台上，发布砰的一声，严肃中透露着愤怒。温甜甜突然举起手，弱弱地解释道：老师，陈小妍请假了。全班人目光都一移到他身上。我不是说过请假要提前半天和我说吗？他跟导员请过假了，我的规矩就是这样，你也别帮他狡辩，平时分减半。温甜甜不敢继续说，像只鹌鹑一样缩在座位上。下了课，温甜甜怒气冲冲地走过来，指着我的鼻子质问我：你刚才什么不帮我？我无辜地说：我不知道小妍为什么还没回来，也不知道她有没有继续和导员请假，不然我肯定会帮她呀。温甜甜狐疑地看着我问道：你没收到小妍发的信息吗？什么信息？说着我把手机打开，点进和陈小妍的聊天页面，最近的信息还停留在12月9日，她让我帮她带饭。温甜甜瞥了一眼聊天记录，彻底相信了，很沮丧地说：那我先和小妍说一下，让她回来自己和老师去解释。我马上要憋不住笑了，幸好温甜甜很快就离开了。只是挂一门课还不够呢，我要她永远翻不了身。夜里我睡得正熟，被手机震动吵醒了。我习惯晚上开静音，不容易打扰到别人。
当我看到这个电话是陈小妍打来的，我悄悄把声音调到了最大，一时间铃声响彻寝室，全寝的人都被吵醒了。我连忙接通电话，按下录音键，只听见陈小妍带着哭腔的声音从电话那头传过来：“依依，快来救我！他们都是传销诈骗，一直虐待我。我好不容易趁着他们熟睡逃了出来，我现在躲在三亚的一个小镇里，我给你发定位，你快来救我！”我连忙轻声回答：“好好好，你先躲好。”我挂断电话，听见了温甜甜焦急的询问：“是小妍给你打电话了吗？她真的被骗了吗？”我装着很担心的样子，说着：“对不起啊，不小心把你们吵醒了。小妍她确实是被骗了，想让我去救她。”温甜甜急不可耐地打断我：“那你赶紧去救她呀！”我无奈地说：“我当然也想啊，但我是个学生，就算坐飞机过去也要很久，那个时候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呢。”另一个舍友夏荷思索了一下，说：“报警吧，让一个学生去传销团伙里面救人是不现实的。”我在心里给夏荷点了赞，报完警又开口问：“这事得告诉导员吧？毕竟到最后肯定是瞒不住的。”“说吧，导员肯定还要通知他父母的。”我笑了笑，又和导员打了个电话。电话那头，导员叹了一口气，语气透露着疲惫：“行，我了解了，剩下的事情我会去处理，你先休息吧。”陈小妍是两天后被巡逻车送回学校的。警察和导员簇拥着她走进宿舍的时候，只有我一个人在寝室。她看上去没什么太大变化，不像是电话里说的那样受到非人的虐待，反而透露着一股滋润。她不情不愿地坐在位子上，无论警察怎么安抚、怎么询问，她都不说话，做足了一副受害人的神色。警察无奈，只能先行离开。我跟着警察悄悄出了门，快步追上他们，对着一个看起来最威严的男人问道：“警察同志，可以加一个联系方式吗？如果我舍友愿意说了，我和你们联系的。”那男人思考了一下，拿出手机，露出二维码。我连忙打开手机，扫码加上了他：“方便问一下您贵姓吗？”“我姓何，你有消息了可以通知我。”我点点头，回到了宿舍。导员也已经离开了，看来陈小妍还是什么都不愿意说。陈小妍看着我进门，一改刚才颓废的样子，趾高气扬地质问我：“我不是让你自己来救我吗？你报警干什么？”我耸了耸肩，无奈地解释道：“我一个学生怎么能做到立马去救你？那不是报警更快吗？”这个时候，夏荷走进了宿舍，定定地看着陈小妍，冷静地问着她：“你当时都拿到手机了，为什么不直接报警？那不是更快吗？”夏荷的眼睛仿佛可以透过她的眼睛窥视到她内心最深处的想法。陈小妍愣了一下，眼睛里闪过一丝心虚和怨恨，结结巴巴地解释：“那是因为我刚逃出来，太慌张了，只想着找朋友求救。”“对，就是这样，人在最危急的时候，总是会向最亲密的朋友求救的，你说是吧？”一，陈小妍逐渐理直气壮，看向我眨眨眼睛，试图用朋友这个词束缚我。我心里冷笑了一下，就这么看着她拙劣的表演，但是明面上我还是装作很感动的样子，紧紧握住陈小妍的手：“小妍，我相信你的。”第二天，同学们看到陈小妍又重新出现在班里，纷纷围了上去，七嘴八舌地询问：“小妍，你这段时间去哪里了？”“小妍，我昨天看到你坐着巡逻车回来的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”“是啊，小妍，快跟我说一下怎么回事。”陈小妍享受着众星拱月的簇拥，摆了摆手，话说的不在意，但语气里全是炫耀：“也没什么，就是我从传销诈骗团伙里逃出来了，还帮警察把那窝传销人员全都抓住了。”温甜甜坐在她身边，开口补充道，颇有一种与有荣焉的味道：“小妍可是一个人从几百个人的传销团伙里逃脱的。”“不是吧，你这也太厉害了。”“对呀对呀，小妍，我听说我有个远房亲戚被骗进传销，到现在都还没出来呢。”“对呀，我还听说如果不完成业绩还会挨打呢。”“小妍，你不会也被打了吧？”小妍脸上闪过一丝尴尬，想了想，然后挽起手臂的衣服，露出皮肤上青青紫紫的痕迹。她低着头抹了抹眼泪，带着哭腔开口：“你们根本不能想象那是什么日子。”周围的人也不再继续问了，怕在伤口上撒盐。我坐在一边听着她编故事，漫不经心地转着笔：“人啊，总是一张口就能说谎。”陈小妍把她逃离传销团伙的故事做成视频，以第一人称的视角，柔弱的美女讲述自己惊险的经历，配上适当的滤镜和 BGM， 她的视频很快在抖音上掀起了巨大的浪花，她也如愿地爆火了。可是人总是贪心的，她不满足于自己的成功，也想毁掉别人的成功。我走在路上，感受到四面八方投射而来嫌恶的眼神。“就是那个女的是吧？把自己好朋友骗进了传销团伙。”“好像是的，这也太可恶了吧。她是不是嫉妒自己的好朋友比自己优秀才想毁了别人啊？这样的学生不配在我们学校。”他们不满足于窃窃私语，开始光明正大的表现对我的恶意。我当然不会在意这些莫须有的恶名，不过我当然也猜到了这是陈小妍做的。上辈子也是这个时候奖学金评比的时候，他说我平时只知道吃喝玩乐，根本没有时间学习，这成绩存在很大的水分。他列举出我出于愧疚而陪他出去玩的时间，即使没有更直接的证据证明我在学业上作弊，但是舆论的压力也迫使校方撤销了我的奖学金。而这次我可是有准备的了，我拿着奖学金申请表走进导员的办公室：“导员，我来交申请表了。”“嗯，好，你放在那里吧。正好我也想和你说一下，最近学校里有些不好的传闻，你要去澄清一下，否则可能会影响金学金的发放。”导员扶了扶眼镜，语重心长地告诫我。我垂下的手狠狠扭了一下大腿，痛得我直冒泪花，渲染语气：“导员，我今天来找你也是想和你说这件事。你也知道小妍被骗，报警都是我报的，怎么可能会是我把她骗过去的呢？”导员看着我眼泪快要掉下来，连忙抽了两张纸递给我，心疼地说：“我是知道你是个好学生，如果需要我的帮助你尽管提。”我犹豫着开口：“导员，你能不能找人帮我把校园论坛全都实名？”导员摆摆手，一脸轻松：“哎，小事情，我这就发信息让技术部门的老师去弄，一会儿就好了。”我道了谢，出了办公室，转头走向教室。下午是一节大课，人多着呢，正好可以看戏。我刚踏进教室，原本有热闹的教室变得鸦雀无声，大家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谁也没说话。依依，快过来，我知道你去交奖学金申请表来迟了，就提前给你占了座位。陈小妍对着我吵吵手，笑容明媚，高声喊着：“
全部人的目光都集中到我身上，眼神里有鄙夷，也有嫉妒。操，凭什么这种人渣也有资格评奖学金啊？不知道是谁说了一句话，瞬间点燃了大家的怒火。就是，这还是人吗？把自己好朋友推进火坑里。陈小妍佯装生气，把我拉到他身后，说着：“论坛上的东西真真假假，我相信依依不会这么对我。”一个女生气愤地说：“他都这样对你了，你还帮他说话？那你叫他拿出证据，证明不是他做的。”我垂下脑袋，直直看着陈小妍，略带难过地说：“小妍，你为什么不帮我澄清呢？明明是你高中同学邀请你去的。”那个女生继续说：“你明明知道小妍手机丢了，没有记录，证明不了。”陈小妍面上闪过一丝心虚，咬着下唇，眼里氤氲着泪花，仿佛她是一个完美的受害者。原来在这里等着我呢，你没证据，我可有证据呢。我耷拉下脸，冷笑了一声，双手扶着陈小妍的肩膀，继续问她：“小妍，你还不承认是吗？”陈小妍流下眼泪，不说话，只是摇着头，楚楚可怜，仿佛受尽了天大的委屈。这在别人的眼里，活脱脱就是威胁和逼供。我举起手机，高声说着：“证据，那我还真有。”然后我在众目睽睽之下播放了那晚的录音。我高中不是学编导吗？刚才有个高中同学联系我，让我去三亚帮忙拍宣传片，鸡酒全包。这听起来还不错呀，只是你这同学说的可信吗？你看，鸡酒全包，如果是假的，我就顺带旅行了；如果是真的，那我不就可以当小网红了，到时候能赚好多钱呢。是啊是啊，你要是当了网红，可别忘了我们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你是成年人了，可以自己做决定了。哎，那你上课怎么办啊？对哦，还好你提醒我了，我批个假单给导员，请三四天假就好了。录音播放完，全场寂静。就在这时候，大家的手机里弹出一条消息：应学校网络安全要求，现对本校论坛进行实名制。陈小妍显然也看到了这条消息，手忙脚乱地打开论坛，想要去删帖。可惜啊，一切都晚了。同学们看着他，眼里带着震惊和鄙夷，你们看到了吗？那条爆料故意把陈小妍骗进传销团伙的帖子，居然是个陈小妍自己发的。不是吧，我们都被当枪使了？原来人渣另有其人啊，这才是真绿茶呀，污蔑自己的好朋友。他刚才说顾依依去交奖学金申请表，不会就是自己嫉妒人家，想要毁了人家那奖学金的机会吧？同学们的话像一把把错了毒的利剑，狠狠地刺进陈小妍的心里。他脸色刷的一下子变得惨白，手脚发软，几乎支撑不住，要倒在地上。我伸出手去扶他，却被他一把甩开。他声嘶力竭地尖叫着，和他以往完美精致的形象有着天壤之别。都是你这贱人的错！我低着头，眼眶微红，无助地攥着自己的衣角。此时此刻，完美受害人的形象完成了调转。小妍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还是我报的警来救你啊？我流着泪，声音里带着明显的哭腔，捂住嘴巴，努力不让自己演得太假。周围同学纷纷过来安慰我：“没事的，依依，别和这种人做朋友了。”陈小妍趁着这个空隙，像一只丧家犬一样捂着脸落荒而逃。也有人把这个事情拍下来发到了网上，但除了本校学生开始远离他，也没有引起太大的水花。陈小妍签了公司，在抖音上晒晒美照，维持粉丝。当然了，这还不够，我要毁了他最在乎的东西，让他也感受一下我当时的绝望。何警官，我舍友最近状态不太好，可以问问当时具体发生了什么吗？我给何警官发去消息，过了两三个小时，何警官才回复我：“不好意思，刚才在忙，没有看到消息。我们也是刚刚才查到，你同学不是被骗进一个传销诈骗团伙，这个组织专门以拍摄或者旅游为借口，邀请一些漂亮的女学生，开出的条件非常诱人，容易吸引心思单纯、涉世未深的大学生。并且你当时提供给我们的那个地方，我们的同事到达那里的时候，发现埋伏了很多人。如果是你们女大学生自己前往，肯定会被他们绑走的。幸好你当时机智，选择先报警。”图片点 JPG， 图片点 JPG， 图片点 JPG。我看着何警官发来的信息，感觉心脏骤停，身体一点点变得冰冷。我一一点开图片，第一张是现场抱头蹲在地上的人，粗粗一看，这一张照片里有二三十个人。我越往下看，越感到恶心，最终冲到厕所里吐了起来，眼睛酸涩极了，眼泪控制不住的从眼里流下来。我疯了一样的大笑起来。上辈子我劝你别去，你怨恨我，造谣我，举报我的奖学金，逼得我跳楼。这辈子我让你去了，但是你却想拉我进地狱。我以为你只是嫉妒我，没想到你想要我的命。人怎么能坏到这个程度呢？陈小妍，该进地狱的是你，我要毁掉你最在乎的东西，把你的自尊扔到地上踩碎，要让你生不如死。我擦掉了眼泪，平复下心情，盘算着手里的证据，思索下一步的计划。那张陈小妍的照片被打上了马赛克，悄悄流传于学生之间。哎，你看过那张照片吗？你是说还骗我们说自己是被骗进传销诈骗团伙？嘿嘿，我都怀疑他不是被骗进去，是自己自愿去的。我听着同学们的窃窃私语，只觉得分外好笑。你看，我只是悄悄发了一张照片，根本不需要我的推波助澜，谣言就会产生，传播愈演愈烈。上辈子陈小妍也是这样的，说一些似是而非的话，发一些模糊得看不清人的图片，就造谣我被包养。可是他明明知道那是我做家教的人家好心，觉得天气太冷了，派司机送我回学校。我的家庭状况一般，我的奖学金因为他的举报而撤销了，只能通过打工做家教来赚取额外的生活费。造黄谣是毁掉一个女生最快的方法。我开始收到不同程度的性骚扰，手机出现的各种入目不堪的污言秽语，这些恶心的东西扰得我整夜整夜睡不好觉，学习一落千丈，做家教无法集中精神而被辞退，这是压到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而这一次，我也要让陈小妍尝尝被骚扰的感觉。谣言持续发酵，直到有人扒出了发布在境外网站上的关于陈小妍的视频，这引起了轩然大波。不仅仅是学校里流言蜚语快速传播，还有陈小妍最引以为傲的抖音上也疯狂传播着这些信息。陈小妍的手机信息、抖音后台私信总是不断收到各种下流的骚扰短信和图片。可恶，到底是谁？是谁扒出了这些东西？陈小妍在宿舍里疯狂地摔着她的东西，入目之处全是一片狼藉，混乱不堪。
他怒目圆睁，脸上精致的妆已经花了，尖叫着，撕扯着头发，像是一头发疯的野兽。一定是那几个眼红我的小网红。陈小妍抓起手机，给他的公司发着信息。下一秒，他把手机狠狠摔在地上，价值10000的苹果新款手机就这样变成了碎片。到底是谁？他嘶吼着跑出去，像是入了魔一样。我静静地看着他发疯，欣赏着他的丑态，心里只觉畅快。啊，真可恶，陈小妍怎么乱扔东西啊？温甜甜对他的态度也有很大转变，毕竟谁都怕一个随时可能被自己的舍友。啊，陈小妍怎么把东西扔在我拍新买的鞋上了？那可贵了。温甜甜气急败坏，把垃圾一股脑全都扔到了陈小妍桌子上。陈小妍失去了一个无条件支持他的跟班。当然了，这还不是全部，我要他永远翻不了身。陈小妍的公司很快给出了公关方案。视频中，陈小妍画着白开水妆容，眼角微红，脸色惨白，好一副弱柳扶风、楚楚可怜的样子。我之所以会一直对外说是我是被骗进传销诈骗团伙，是因为这对我来说是一段非常黑暗的经历，我不想暴露在公众视野之中。而这次我选择说出来，是想告诉所有和我有相同经历的女生，这不是我们的错，是那些人渣的错。说着，陈小妍适当的流下了眼泪，眼神中满是坚毅和不屈服。视频一出，陈小妍的口碑急速变好，不少人在她的视频下留言：小妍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你已经很勇敢了。小妍，感谢你。我之前也有这样的经历，是你的视频让我重拾了信心，开启新的生活。不少关注这件事情的同学也看到了这条视频，再一次见到陈小妍，这些同学对她表达了同情和歉意。小妍，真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经历了怎么黑暗的事情。一个女生伸出手抱了一下陈小妍，陈小妍摇摇头，眼角微微湿润，露出一个释然的笑脸。小妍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是啊，小妍，你现在在抖音上这么红，以后的生活只会越来越好。这个同学拍马屁拍得有水平。陈小妍听着他的话，嘴角抽动了一下，仿佛下一秒就要笑出来了，几乎要维持不住脆弱的神态。噗嗤，哈哈哈哈。而我听着这话，可是丝毫不客气地笑出了声音。这一笑吸引了全部人的目光，他们或是疑惑，或是嫌恶心地看着我，希望我为这不合时宜的笑声做出解释。我走过去拦住了陈小妍的肩膀，用了十分力气，捏得她痛到几乎要露出狰狞的表情。作为小妍的好朋友，我也相信她会有更好的生活。更好的生活五个字被我咬得极重，透露出一些不明的意味。陈小妍像是受到了刺激一样，一把推开了我。她深吸一口气，含着哭腔开口质问我：我一直把你当成我最好的朋友，我这个事情也只有你知道，但你怎么可以传播出去呢？说着她抹了抹眼泪，仿佛已经盖棺定论，这就是我做的。原来呀，在这里等着我呢，想把屎盆子扣在我头上。陈小妍，你还是太嫩了。我装作很受伤的样子，捂着心脏后退了两步。小妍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？我明白你因为我上次揭穿你污蔑我的事情让你丢脸了，但是你这次可不能继续污蔑我了。小样，不就是比绿茶吗？看我不比你更茶。陈小妍脸上闪过一丝尴尬，连忙转换神色，信誓旦旦地说：你就是因为我上次错怪你了，你怨恨我，才想出了这么一个方法来污蔑我。我装着很疑惑的样子，继续引诱他往下说：那我也不可能有照片啊，那是你偷看我的手机才得到的照片。陈小妍急不可耐地说着，试图继续给我扣一个偷看别人手机的帽子。那你都这么说了，我也只能发点更劲爆的东西了。我掏出手机点开了录音。陈小妍瞳孔猛缩，想起上一次我也是用一段录音狠狠打他的脸，他不顾形象快步冲过来想要抢走我的手机。我一脚踹开他：快来救我，他们都是传销诈骗，一直虐待我，我好不容易趁着他们熟睡逃了出来，我现在躲在三亚的一个小镇里，我给你发定位，你快来救我。录音播放完的时候，全场沉寂的时间比上次久得多了。这是什么意思？陈小妍明明知道那是色情组织，还骗顾依依是传销组织，而且他还让顾依依一个人去救他，他明明都拿到手机了，所以他是帮那个组织骗女生过去吗？同学们越想越细思极恐，遍体生寒，看向陈小妍的眼神里全是不可置信。我面带微笑继续补充：而且他发的定位是个很偏僻的小镇，那里埋伏了20-30个人。我转头看向陈小妍，语气里都是冷意，即使是已经知道了，我还是气得直发抖。陈小妍，你就这么想让我死吗？我劝说你，不让你去你会恨我，我让你去了你自己坠入地狱，还要拉我一起进去，我救了你你还继续造谣我。陈小妍，你就这么想让我死吗？我气得几乎是喘不上气来了，泪水顺着脸颊一点点滑落。陈小妍爬过来抱着我的腿求饶，痛哭流涕：对不起，是我鬼迷心窍了。你会原谅我的是吧？我们是最好的朋友。我擦干了眼泪笑着说：来不及了。教室外传来一阵骚动，突然一群警察闯入教室。何队长一边出示警察证，一边对我说：经过调查，陈小妍同学参与制作淫秽物品牟利，并且经过造谣损害了顾依依同学的名誉权，现在我们将对陈小妍同学依法进行逮捕拘留。陈小妍听到这话瞪大了双眼，爬起来想要扇我巴掌，不可置信地问：顾依依，你竟然敢报警？但他没成功，一下就被警察拦住押走了。陈小妍不死心地回头喊着：顾依依，你这贱人。我回以微笑：对了，他还涉嫌故意伤人哦。何队长对我点点头，随后也走了。教室里发出了巨大的讨论声。我的天啊，陈小妍犯了这么多罪，我都不敢相信，一个睡在我旁边的舍友，表面上和我玩得最好，背地里恨不得我去死。顾依依太不容易了，一次又一次粉碎了陈小妍的阴谋，但凡让陈小妍成功了，我感觉顾依依都活不下去了。这辈子我才是那个拥有更好生活的人，没有了陈小妍的大学生活自由而快乐，充实而幸福。当我拿到那项比赛冠军的时候，我收到了陈小妍的判决书：制作、复制、出版、贩卖、传播淫秽物品牟利罪，情节严重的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，并处罚金。考虑到他甚至想骗人进这个组织属于故意伤害一种，并且侵犯他人名誉权，数罪并罚，他被判了10年。他抖音上的粉丝得知这件事情后，纷纷在那条视频底下骂他，退款他推销的产品，造成了巨大的亏空。经纪公司忙着和他解约，并要求支付赔偿和违约金，他背上了巨额的债务。
舆论反噬巨大，他种下的因结出了恶果，狠狠反噬了他自己。而我也朝着我的预想发展着，我以优秀的成绩申请了高校的保研资格，并成功取得了该资格。在这期间，我同时获得进入国企实习的资格，并承诺为我保留职位，毕业后可直接入职。而陈小妍在入狱的第八年得病死了。我收到消息的时候只是笑了笑，这和我没关系了。我们人生的轨迹早在我重生的那一天发生了巨大的分叉。